们，你有没有打呼的现象呢？也许你会打呼，你自己不知道哦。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呢，就是要舒缓这个打呼的现象。那也许呢有用哦，你做做看。然后老师的亲身经验呢是非常的有帮助哦，因为我的枕边人呢这样子锻炼以后呢就没有打呼了，对好。那打呼的原因呢，很多时候都是怎样？喉部这边的肌肉群松掉了。那为什么会松掉？因为呢你一直看手机，因为你低头办公，所以呢这里呢喉部呢都是挤压的，或者呢是肌肉松弛了，那锻炼这边的肌肉群很重要那老师的讲话丹田是有力吗？不是哦，喉部然后看看轻，所以呢可以讲话很顺畅那以后年纪大一点呢，这个喉部的锻炼更重要。为什么呢？吞咽困难，就不会吞咽困难哦，如果你担心你呢讲话没有力气，或者是呢晚上会打呼，还有呢时常吃东西会呛到然后吞口水会呛到那以后年纪大以后还会有吞咽困难这样的情形发生的话，那么我们现在就开始来锻炼我们的喉部来看到这边。好，首先呢，你趴在地板上然后双手呢放在胸部两旁好，下半身呢就不要管它，我们要锻炼的是上半身的那个喉部。那等一下呢，做动作的时候要把注意力集中在你的下巴，用下巴来牵引跟上提好，来吸气，好，下巴牵引跟上提，吐，然后再放松，2吸气。吐，3吸，吐，好，有没有看清楚呢？是用下巴把它往前往上提，往前拉长往上提，伸展到哪里？你的整个呼吸道都拉开，好吗？那我们跟老师一起练习10次就好。那最后呢，我们要把它拉长，维持10秒钟好，来，预备，好，来，双手放胸部两旁，好，来，吸气，来，吐，2吸气，吐，3吸气，吐，4吸气，吐，把气吐尽，拉到最高。5吸气，吐。6吸气，吐。7吸气，吐。8吸气，吐。9吸气，吐。10吸气，吐。10吸气，吐。好，那么等一下呢，停留10秒钟的时候呢，老师因为下巴拉长了，脖子伸长了，没办法数拍，所以我们默数完10秒后就放松来，预备，深呼吸，吸气，吐。好，放松。好，来，起身。如果你可以的话呢，每天晚上睡觉前做这样子的一套那么你就可以避免刚刚老师所讲的所有的那个身体功能的下降，好吗？